Hello， 大家好 ，Ray Wan Des。这一只小悟饭虽然说拖了蛮久，但最终还是把它给极限在觉醒了。喂塞，好不容易啊！哇，那个极限超级战斗之路真的是难打到爆。OK， 这一只小悟饭嘛，也是出自超级战斗之路了，全解就可以了，最初始的那一个，把他们的关卡全部打完就可以拿到拼解彩星。这个极限在之后对长技就成长得蛮不错的，全属性的气力加上血攻防 120% up， 然后必杀方面嘛，12期必杀，给对手极大伤害，并且中确力气绝，从原本是小概率气绝变成中确力，算是蛮不错的提升。再来嘛，就18期的超必杀，一回合攻防大幅上升，然后给对手超级大伤害，哇哦，都蛮不错的提升。被动就真的是提升有感啊，回合开始时气力加2，攻防 77% up， 然后血量 58% 以下时气力加气，然后攻击再加 58%， 并且敌方的防御无消化，这个就相当的猛啦。不过一般就攻防 77% 以 LL 的数值来说都算蛮不错了。再来的话就是名称中带有孙悟空的角色，在同一个攻击系列中时受到的伤害 58% 减轻，就是减伤 58% 就非常棒了。至于连接方面就比较差一点，应该是只有这个 Saiyajinoshi 可以加一个 E 的气力，其他的嘛就没有了，然后这个 Basaka 又是非常难触发的，不过也没什么太大的关系了，反正自身有加二气，再找个辅助角色陪着他就 OK 了。这一次就稍微把它给拿出来用一下，放在孙悟空系谱内打一下那个热斗悟空传，然后准备安排给他的当然是这一只辅助角色，名字中带有孙悟空，然后又可以帮忙加气加攻防，就可以更加的拉出这只小悟饭的能力了。OK， 那么就直接开打吧。真的是期待很久这只小悟饭，当初一出来就觉得它非常强悍，感觉到它很强，可是就还是需要时间把它给弄出来。不过这一轮的顺位不是太好，小悟饭竟然是在第三回合才出来。这样子的话没关系哇。彩星跟没彩星的这个饭田兄弟其实差蛮多，这个初始状态6万6起，这个8万4起，差了将近2万。这一边的话就开不到槽就算了。草食悟空一发大最后了。这个好友的彩星饭田兄弟就移过去跟悟饭摆在一起，然后那一个父子的那个免费卡就再慢慢给他移过来，等那个小悟饭啊，移过来配合小悟饭。哇哦，好，那就完事。不过开过必杀的悟空，基本上相对来说还算蛮安全的了。嘿嘿，100%超大幅的提升啊，攻防。喂，够爽这一只。才开场就直接打破关了。OK， 可以开到必杀就 OK 了。这一只青年期的超赛悟饭拿来就是做辅助罢了，而且他自己的防御能力 58% 的减伤其实也是很好用，能挡能辅助就 OK 了，反正队伍的攻击角色就交给其他角色就行了嘛。哎，帅哦！这个时期的悟饭其实也是蛮帅的。OK，Nice， 就稍微把防御叠一叠。OK， 小悟饭嘛，有悟空在，他就直接有减伤，然
然后可是连接真的是非常的非常的差，几乎可以说是连不出来的。所以101万啊，这个是只是普通币上，在没有任何连接的情况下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就以一张免费的 LL 来说，虽然说它的极限这个过程是非常的简单啊，但是可以打出百万以上的伤害，可以啦，我满意了啦，不能闲了。而且本身自带58%的减伤，这一点就非常的棒。OK， 悟饭嘛，就10万的防御力，然后饭田兄弟13万的，哎，反得更快。嗯，给小比萨抬一下，剩下的嘛就随意了。394万，死而已。这一只虽然说气力连接跟悟饭不是很耐伤，但是都是自身能够增加气力跟攻防的角色，算是蛮不错的。不愧是悟空师傅，51万的血量超高。这只速悟饭没有开到路，真的是稍微有点缺点啊。OK， 哦，可以开到超必杀 ，OK 棒。哦，悟空嘛，也是可以开到超必杀。哎，那个速悟饭，因为它本身没有全属性效果拔群，或者就是给予激励性的触彗星之类的能力，变成打克属角色就不是那么的优秀了，稍微可惜了一点。哦，128都在暴击，太猛了吧，小悟饭。然后这一只悟空跟这小悟饭来说就也很 OK， 本身就有个无限叠防的能力，防御力也叠很快。哪来这种打量测试又能辅助又能叠防，真的是很好，完全不需要担心这个这只辅助角色的那个安危，就跟那一只素悟饭一样。哎，什么素悟饭，那只利悟饭武道大会的。没有到特别好，开不到超币。OK OK， 可以开超就好了，三次都开不到超币。不过能力不好，你叠满了没有啊？完全没去注意。哇哦，不愧是彩星，这连击的次数都是快。嘣！这一排的攻击系列来说，攻击力真的是太猛了。一回合清掉一只悟空，哇哦，好爽。OK， 这一边两只辅助角色，这个嘛就，其实悟饭现在是哇，两只辅助11万，再加上58%的减轻伤害，根本就是无敌了嘛。太爽。提珠没什么用到，就把它吃掉好了。 OK， 18%的前倾，有4330，哦，再加上两只辅助。这种大猩猩变成大猩猩的场面真的是蛮爽的，不过可惜它的动画没有在做修饰啊，不然会更爽，毕竟是蛮久以前的角色了吧。 OK， 悟空尽量的把防御力给叠上去，不然打到后面的话有点痛苦，就是真的可以冲击过。哦，这只我真的是非常喜欢，这个提神真的是太棒了，这是武道大会的。OK，
直接超必杀的，悟空 ，OK， 都能超必。我看情况应该是这一边直接解决了吧。<笑>OK，哦，不过后面两位可能打不死。 虽然说伤害是蛮高的，270多万，但是被克数了，哈哈，超惨淡的，没开路就是这么惨。悟饭嘛，应该是撑得住吧？哦，17万痛。不过没关系，下一回合就可以多看多看。我嘿，还是扎不死他，超可惜，超可惜。 自嘲孙悟空，就真的是一定要给他开招先了。OK， 58%以下了，现在血量，这样子的话就攻击再加58%，而且没有限次数，这一点是非常 nice 的。有，就 OK。 最后吧，稍微补点血，看一下是。28%，275万，还蛮高的。哎，等下在那个到极悟空之前，不懂还能不能集满一次这个刀砍木的？打的有点快，就是真的。 其实也还好，到红神阶段就都看稳了。主要还是另一边想打得够快啊。OK， 20万，20万可以，悟饭应该是可以轻松挡了。 就是这样，通通有超必杀，哇，648万，哇，这一只饭田兄弟真的是猛到一个不行啊！不过可惜我的饭田兄弟是还没开路，感觉不太行，无法感受到他强劲的攻击力。 OK， 最后这一只嘛，就轻松挡吧，防御力是很低啊，被克死，还能是扛下来 ，OK 了 ，OK 这样子的话，祭珠往下掉，啊，不过这一回合可能就可以解决了，相当大的概率啊，哇，就是203，基本有200万的伤害，如果开了超必杀的话，这只悟饭，这个小悟饭其实跟另外一只那只《西游记》悟空有带着那个紧箍的那个。 那只悟空也是战斗露出，那只的连接会比较 nice 一些，不过，在它极限在之前，我大概率都不会去练它吧。等之后了，等之后了。诶 ，OK。 反正就第一发就直接清掉他的了。OK， nice。这一边呢，哦，14万再配上减伤，虽然说被克数应该扛得住。<笑> 利属的
悟饭，我就觉得是可以轻松扛下去的。OK， 确实是可以轻松扛。有暴击吧？哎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暴击，没有伤害。算了，这一边箱是完全不会有伤害的。小悟饭打不出暴击，就不用指望其他人了。可以啦，24万，比小悟饭高那么一点点。OK， 尽量把防御力给叠上去，这一只，这一只就是玩着叠叠乐了。哦 ，OK， 18万，还算可以吧。OK， 可以轻松扛到完的。嗯 ，OK， 给先让悟空触一发这个必杀，在这边会比较有效果。手加減はいらねえな。今度の俺はちょっと強いぜ。うまい。ハメハメ。哇哦，214万，帅哦。小悟饭嘛，大概可以开招就好了。主要还是悟空一定要开到超必杀，不然就等着挂。嗯 ，OK， 好，就这样子。哎，我突然有想到，我忘记用那个布马了。我带着加工道具，可是却不用，懂得搞什么？哎，失误了。OK， 530，靠！正在要享受那一发大的时候，竟然就这样被闪掉了。哦，没关系。所以这个超市悟空在这边就可以很好发挥了。嗯，再来，哎，帅哦！可以了，两发必杀，200%的加成，轻松扛了。剩下5万，哎，血量嘛，还有28万。嗯，我还没有怎么看过这个兄弟的主动技，来开一发。哇，那只小悟饭极限 Z 过后加他一发主动技，感觉也不错。血量58%以下嘛，对吧？应该也不需要开道具。哦，298万。只比300万的伤害，可不过主要还是连接那一下，不过这只本身还蛮不错的。OK， 那个 VGM 非常的爽。最近不知道是游戏的问题还是手机的问题，总是会有打到一段时间之后变成卡卡的。298万，这个应该是还没把攻防给叠满吧？哇哦哇哦，这卡都这么摇晃，是什么鬼？哎，亚美喽！不过现在目前打到这个阶段还是有点慢。哎，这个布马该开了，已经忘记他很多回合了。这一回合总该是要结束了吧？那、啊、OK， 悟饭轻松扛，32000。450，好，够猛了。
还是要交给兄弟。气量上是蛮高的，这些道具对他们的加成真的是很夸张。其实在这个隶属这个悟空出招悟空这边其实是可以打很快的，只是个人这边慢慢拖的。所以开不到超必杀有点浪费就是了。19万啊，19万其实是有点不够了，不过不管了，所以我还是开一个 Wiz 安全起见。小悟饭是肯定安全的，只是担心后面两位罢了。我靠，哎，我的伤害现在没有了，没关系啊，下一回合直接来一发猛的了，回10万。不过加工道具没有带的那么多，感觉可能扛不住啊。没办法，一发就给他清掉了。毕竟还要过他那个饭田兄弟暴击嘛。OK， 章鱼烧开起来，哇哦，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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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边剩5个，这边4个，吃不到。OK， 就走这边吧。这关就这样就好了。就再来一个，也是超币，只是不知道会不会暴击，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。都看不，其实差了一点，有1000万，然后被闪避了，虾米鬼哦！极悟空，你也太会闪了吧！要灭了哟！OK， 后面再来一发，哇，这个是怎样跟我有仇是吧？几只大炮全部被闪到完，要命哦！27万可以了，真的是想说玩爷咩？专闪哎，都看不到哇！喂喂喂，毛利可以拉到下个回合，看起来还蛮多的。哎呦，好浪费！哦，来就看一下小悟饭，291万也是 OK 啦，可以期待一下他的暴击。虽然说让饭田兄弟触发这个主动技，感官上会比较爽一点。哇哦，470万，哎，也是很猛，也是很猛。OK 啦，你可以打出伤害再讲，悟空。而且是没有道具硬扛，这是小悟饭嘛，在防御方面算是 OK 了的，只要有悟空在他身边，爸爸在身边，什么问题都好解决。再来一次，我靠！我就不信这一轮又被他闪掉。不了吧？哎，还有效果。我就不信我这么衰。来，哎，悟空开不到超必杀，算了。
429万。OK， 这是重头戏了。喂，1150，中啦，中一啊！可是没有暴击，没有拉丝。我去，这是什么鬼？那就这么样吧。果然还是要靠小悟饭来敲。或者我这边没有一只是可以降他的防御力的角色。对，超必杀吗？没有，没有超必杀就，没有用了。把它删了，慢慢敲，反正赢是赢定了。来呀，对我开超必杀！靠，专闪，专闪打他痛的。极悟空就是极悟空，对，375万。不过这次没有开路，要指望他暴击，基本上就还是要想这样多比较好。这一轮总该有了吧。不然会不会被这个悟空的必杀一发打爆，打爆那个翻天兄弟？非常有可能的感觉。好、，OK， 必杀用掉了，那翻就安全了，无视通关。被悟空打到应该也算是蛮痛的吧 ？OK， 这一轮的悟空太脸红了。一直闪，一直闪，闪个不停。120万 ，OK 了啦，来个暴击呗，还是不来？哇，很简单，最后一下交给小悟饭来打，看这只悟饭应该不会把给打掉吧？哎，OK，好好好，最后一发了，最后一发了。是这么想的，可是最后一发貌似开不到，开不到 Visa， 那没关系，用金箍棒把它给敲爆。可以，好，这完全跟那一只西游记悟空的那个一样的金箍棒敲法，完全只是改模型罢了。必杀动画其实是一模一样，不过还 OK 啦，蛮有趣就是了。打了蛮久的，26分钟，虽然说是相当豪华的阵容啊，但是哇，后期不知道在搞啥，悟空梦吃了什么药，专闪大必杀，要不然就不暴击这边。那我算了 ，OK。这一次的小悟饭用起来真的是蛮愉快的，就是了，还蛮不错用。只要有悟空在他身边，爸爸在身边，什么都可以谈。Yes, nice。好，那么这一次的视频就到此结束啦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马达呢。